大家好，我们是糖猫。那我们是双主唱编制，我是主唱阿兰，我是主唱高真，我是 keyboard 手少鱼，我是贝手三智。那今天很高兴我们有这个机会来参加这个节目，分享音乐给大家听。希望到时候在现场可以看到各位，请拭目以待。Hello， 我们是糖猫，接下来带来这首歌《晴天雨天》。1, 2, 3, go。不用在意复杂的疑问，不用在意无谓的忐忑，请开启自我内心的世界。什么才是你想要的？生活真的太多不如意，不如转个念头来舍得。就算眼前的阶段太苦闷，雨过天晴是规则。什么时候雨才会散去？散去。勇敢去面对。晴天雨天，哪里才是艳阳天？我走在大街，感受这一切。未来的日子不管多远，你比谁都还了解。喜怒哀乐无所谓，关于创作灵感的来源，我们其实没有特别要想说灵感来了我们才去创作才去写歌。其实我们自己本身蛮多话想说的，蛮多话想要去表达的，那我们透过音乐这件事情呢来去说我们要想说的话。像是去年我们写的那首晴天雨天，那个时候其实大家自己私下有遇到一些比较不顺利的事情，那首歌写完其实有点像是在鼓励我们自己，那也希望听到这首歌的听众可以觉得说事情再怎么样到最后其实都会苦尽甘来。我们认为这个社会充满了太多负面的情绪，所以我们透过这首歌呢希望可以给大家正面的力量，因为我们相信雨过终究会天晴，这是亘古不变的规则。